登船游览塞维利亚的母亲河瓜达尔基维尔河，全长657公里，是西班牙第5长河，也是安达卢西亚自治区最长的河流。它是西班牙目前唯一可通航的主要河流。现在从塞维利亚到河口约80公里可通航，但在罗马时期，航道曾远达上游的科尔多瓦。大航海时代，15到17世纪，通往新世界的黄金水道。塞维利亚垄断了与新大陆的贸易，成为欧洲最富庶的城市之一。麦哲伦的环球航行于1519年从此启程。近现代至今，城市景观轴心与文化遗产，因泥沙淤积，其航运地位被沿海港口取代，但转而成为城市文化、休闲和旅游的核心。然后兴奋的原因是这个啦，有帅哥。阿拉米略桥，这座造型现代的斜拉桥建于1992年，是为塞维利亚世博会而建，代表了城市的现代革新。特里亚纳桥，一座古老的铸铁桥，连接着市中心与充满波西米亚风情的特里亚纳区。黄金塔，这座12边形的塔楼建于1221年，是阿拉伯统治时期的防御工事。传说过去塔身曾贴有金砖，用以炫耀从美洲运来的财富。